今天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哈，我有买了一个外接的这个音效卡哈，外接的这个音效卡。那这个东西呢，除了可以让我们在上课的时候有特效音之外哦，那它也可以让我们在使用 Meet 的时候呢，直接把我们电脑的声音就跟我们的麦克风混在一起，直接播出去。所以有了它之后呢，老师就不用在那边考虑说要怎么样分享才可以把本机的影片声音也分享出去哦。不过这一台机器哦，我相信对一般老师来说可能会不知道怎么样去接线哈，所以今天来介绍一下这一台机器要怎么跟电脑连接，然后你电脑的音效的部分要怎么设定啊。那首先这台机器呢，你看一下这个面板呢，先不管它，我们等一下再来看。我们先看到它后面的接线的地方哈。好，它后面接线的地方呢，你可以看到它有很多孔哈。那预设的哈，原本你电脑要使用的话哈，你只要照我现在画面上看到的，你就是把你的耳机哈，把你的耳机接的耳机跟耳机哈接到这个耳机音箱的这个孔，然后你的麦克风呢接到这个电容麦的孔哈，好，你的麦克风接到这个孔，然后呢充电这一个呢，直接把这一条线呢连接过来，接到电脑上的 USB。好，接到电脑上 USB。那你接完之后呢？哈，你只要长按这个电源开关，然后呢，你的电脑上呢就会多了一个，在设定这边呢，你就会看到你的麦克风跟喇叭都会多了一个叫 V8 的这个外接的这个设定哈。那你的电脑哈，就请你直接把你的 Google Meet 呢，就直接设成麦克风设成它，喇叭也设成它。那为什么要这样设哈？因为当我们使用这个外接声卡的时候哈，都会不建议使用外接喇叭，就是建议大家都用耳机啦哈。所以呢，我这里呢就会直接，你以后要上课就是要搭配它的这个耳机哈，你就自己要接耳机，好，接耳机，然后再使用你的麦克风来讲话。好，那这个是基本接法，然后跟你的电脑要这样设定哈，跟你电脑这样设定。好，然后再来呢，这里还有一个进阶的接法，就是我刚刚有讲到说，如果你想要让你的电脑的声音呢，可以直接在 Google Meet 的时候直接分享到学生端嘛哈，这里你就要多接一个东西哈，我们把它立起来哈。这里你会看到它这个孔，这里有一个叫做伴奏及乐器的孔哈，这个东西就是可以把你的外部的声音让它跟麦克风混在一起，然后再一起当麦克风发出去。所以那这里呢，我们是希望把我们电脑的声音也发出去嘛，所以这时候呢，我就使用它的线，然后把它接到我们电脑的这个耳机孔哈，就是接到电脑的耳机孔哈。好，那我们就把这条线呢，就把它插到这个乐器伴奏这里哈。好，那你把它接好之后呢，你的这台机器呢，现在就可以使用了哈。然后这里有几个地方可以调一下哈。那如果你的伴奏的声音太小呢，就是要调这个音乐这里，好，就是你的电脑的播电脑的声音的时候太小，就是调音乐这里。然后如果是你的麦克风声音太小，就是调录音这里。所以录音跟音乐这两个主要是调这个音量哈。然后这个就是你的整体的那个音量哈，整体麦克风的音量。然后这个混音呢，这个会让你的会有一点 echo 的感觉啊，所以这个我通常会把它关掉哈。那剩下这个就是一些快速的音效特效，这个我就不讲了哈。你只要这样子接哈，你只要像你拿到这一台机器，你只要像这样子的接法，接完之后呢，我们来测试一下我们 Google Meet 哈。好，那我这里呢，我的 Google Meet 呢，我把它打开了哈。好，我就把它分享我直接分享整个桌面咯，然后我就不管声音了哈，我就分享。好，点一下分享。好，当我分享了之后呢，你就会看到我这里呢有一台 iPad 哈，我整个分享了嘛哈。好，然后看一下哈，你现在注意听哈，它麦克风一直收到我的声音了嘛，所以这一台我把麦克风拿起来。好，我现在用麦克风讲话啊 ，iPad 已经收到声音了嘛，对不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哦，我现在要做教学咯。我在电脑上啊。我现在整个画面嘛哈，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电子书，好，电子书，然后我可以直接播这个影片哦。好，我直接播这个影片。好，你有没有听到？电脑的声音播到我的学生端的 Chrome 上了。
然后呢，这时候我再搭配麦克风讲话，也是可以传过去的。好，然后这时候你觉得是音乐声音太小声，你就调一下。好，音乐变大声了，音乐变大声了。好，那我们再来测试一下哈，我直接播本机的影片哈。我们直接来测试一下，直接播本机的影片看看哈。好，看一下哦，来看一下康轩的影片测试程式。好，我们来看一下。好，我现在播的是本机的影片哦。好，放大。相信大家都知道，发生在好，你看到的911事件，电脑声音过来了，眼睁睁看着纽约世贸大楼，然后我用麦克风讲话，声音也收到远端去了。所以呢，我就可以搭配这一台外接的这个声卡，直接解决掉那个 Meet 的声音问题哈。其影响的范围很容易